大家好，我是兔兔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最近我收到了一个非常适配夏天的东西，一台冰淇淋机。我对这个机器还挺好奇的。其实很早之前我尝试过自制冰淇淋，但结果都不尽如人意，最后还是经常性的去超市买。像去年买的最多的就是明治抹茶雪糕和钟薛高套装，好吃是好吃，但是买的多了之后难免会觉得有点肉疼。既然这次有这么好的机会，当然要来体验看一看。那么今天就跟我一起来用这台冰淇淋机自制冰淇淋。这台冰淇淋机比我想象中的小巧很多，但还是挺重的，因为它内置了一个压缩机，功耗是100瓦。整个结构很简单，米白色的外壳，这三侧都是散热格，这边是搅拌制作区，透明的盖子打开，这里面有电机组件，有一个容量一升的装料桶。这边内部就是压缩机，顶部是一个控制面板，有三种模式：冰淇淋、单搅拌、单制冷。然后配件是这些，一个搅拌扇叶，它是装在盖子上用的，一个小勺，还有一个量杯。我还留意到机器上贴了“还勿玩”三个字和注意防火的标识，应该指的是这个机器的制冷剂当中包含这一成分。不同于传统的氢氯氟烃制冷，使用安全，但需要注意不要在高温环境中存放机器。这冰淇淋机看起来就还挺有调调，挺好看的，外形简约。其实我觉得它应该也算是一个带搅拌功能的小型冰柜。老实说，之前我见过那种非常大型的冰淇淋机，但是这种家用型的也是第一次见。然后我看了一下说明，根据描述来看，好像用它来做冰淇淋是非常简单的，我已经迫不及待了。那么我们就开始吧。我打算根据说明书上的食谱来做一个基础冰淇淋。首先180克奶油，因为我只有淡奶油了，所以凑合用。用搅拌器把奶油打发。刚刚的碗太小了，不好打发，所以我就换了一个盆儿。然后120克的奶粉，再加200克的水。因为我用的是淡奶油，我觉得味道略清淡，所以干脆把水替换成牛奶吧。来一点炼乳吧，最后倒入冰淇淋桶。我没有完全装满，因为看说明书上写的是装60%就差不多了。把装好搅拌液的盖子盖上，开机，冰淇淋模式开始。冰淇淋的制作时长是30分钟，这个时候就不用管它，让它自己运行就行了。赶紧来看一看，装料桶周围很厚一层霜，很冻手，都在流口水。表面温度是-9°。哇，看起来很诱人。其实刚拿出来的时候它整个是固态的，不过表面很快就化开了。尝一口，冰冰凉凉的，超级浓郁的奶香味。不过因为我没有放糖，只是加了点炼乳嘛，所以不是很甜，口感真的很细腻，入口即化。很美味，吃完之后还是满口的醇香，口感来讲是偏软的，冰爽感够，但是没有到冰牙的程度。然后它表面是有点化开的嘛，吃起来还挺有层次感的。我想再试试偏硬一点的口感，所以可以再制冷一下。快看，整个都冻住了。真真怎么样？这样看起来是不是更加美味营养？先尝一口制冷后的冰淇淋。更冰冰凉凉了，不过还是属于软糯绵密细腻的那种口感。一口下去，这味道也太丰富了吧，牛奶的醇厚，水果的爽口，再配合一点炼乳，增加了一点点甜味。好好吃，好满足。
好吃到停不下来了，我一点糖都没有放，只不过那一点炼乳还有酸奶的甜味加进去了之后，就会觉得，这个味道刚刚好。如果经常吃的话，可以把牛奶和奶粉换成脱脂的，这样就更加没有负担感了。然后我才知道，如果想要冰淇淋成型快一点，就可以少放一点牛奶。其实除了口感、味道和外面买的普通冰淇淋还是有挺大区别的。像前段时间我买了那个四个圈还有巧乐兹，吃到嘴里就是一股奶精味。然后我想到了这个冰淇淋还有别的吃法。冰淇淋绿茶，但我不知道为什么，好不容易团成球的冰淇淋放进去，再加入茶水之后，它整个就化开了。看这一坨牛乳香加清淡的茶味，华夫饼冰淇淋，妥妥的下午茶。其实我挺喜欢吃华夫饼的，配上冰淇淋之后就会觉得更爽口了。其实还可以用那种蛋筒变成冰淇淋甜筒，但是。我没有，味道的碰撞带给了人新鲜感。我下次一定要尝试把冰淇淋茶做成功。Nice。现在巧克力味的就做好了，但是我准备待会儿吃，等到冰箱里的也做好之后对比看一看。非常浓郁，就像外面买的一样，丝滑细腻。这个冰箱冻的就很硬，在嘴巴里嚼的时候都能听到那种咀嚼的声音。我又多吃了几口，认真对比了一下它们的区别。最主要的应该就是用时还有口感了。冰箱做的用时挺长嘛，然后冰淇淋机做的，做完了之后它会有一个自动保温，就是大概每隔半小时会自动制冷几分钟，持续了大概有4次吧。而口感，冰箱冻出来的有那么点像在吃老冰棍儿，就带有一丢丢的冰渣感，是那种嚼得动的。然后不知道为什么，同样的原材料。它吃起来会觉得有一点腻，然后冰淇淋机做出来的就很丝滑、很醇厚，吃起来不会有腻的感觉，让人忍不住想要继续吃。举一个不太恰当的例子，就像是做菜，同样很好的原材料，用冰淇淋机做出来的，就像是现做现吃，很新鲜可口；用冰箱做出来的，就感觉有点像隔夜菜，就是同样的材料，但是感觉真的很不一样。然后我还发现，用冰箱冻的，它化掉之后就是这种固体奶油；冰淇淋机做的，化掉之后是流动的，可能是跟制作的时候没有充分搅拌有关吧，难怪会觉得有点腻。在使用这台冰淇淋机之前，我觉得它就是一个带自动效果功能单一的搅拌机，甚至都在想有没有必要说，为了随时能吃到健康的冰淇淋，去搞一个这种机器。但实际用了之后，确实让我不再怀疑它的存在价值。做出来的冰淇淋真的很美味可口，算得上是我在外面买过吃过比较高品质的等级了。当然，这跟材料就是跟我的用料有很大的关系。但是相比较冰箱里冻的那种冰淇淋，它确实有无可比拟的口感。然后我就准备去采购一些材料，什么可可粉、抹茶粉，还有一些用具，冰淇淋杯、冰淇淋勺，做更多样、更好吃、看起来更贵的冰淇淋，然后再打包一些送给朋友，顺便安利一下他们。OK，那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见。